广早报新闻。听众朋友早安，欢迎收听中广叶荣早报，我是谢叶荣。今天是中华民国115年5月1号星期五，农历是丙午年马年的3月15。好，今天是劳动节连假的第一天哦，马上我们来掌握天气。今天天气相对前两天是比较稳定哦，而且预测高温可能会超过30度。连线请教的是中央气象署的预报员刘佩腾先生，请佩腾告诉大家今天还有接下来哦，在连假天气方面要注意哪些事情。佩腾早安。听众朋友大家早安。今天水汽有稍微要减少，清晨前各地还有一点零星降雨的几率。到了今天白天开始，各地大致上恢复为多云到晴比较稳定的天气，而在花东、恒春半岛还是有一点零星的短暂阵雨的几率，以及中午过后部分的苗栗以南山区也有一点点午后的短暂零星降雨。而在今天的气温方面，清晨天气还是比较偏凉，中部以北还有宜兰的低温大约来到19到20度，其他地区早上的低温也大约是21到22度，所以一早可能还是要留意这个温度的情形。不过到了今天白天开始，整体东北季风减弱，气温回升，桃园以北、宜兰、花莲高温可以来到23到25度，新竹以南以及台东可以来到26到31度，白天都是回到比较温暖舒适的天气形态。而这样的天气其实在明天、后天大致上天气都还算是稳定，不过到了后天的下半天，午后雷阵雨的范围有稍微扩及到大台北地区或是宜兰地区，所以也要留意一下礼拜天的天气变化。整体来说，连假3天的天气都相对是比较稳定的，所以可以大家把握一下这个天气，外出活动一下。主要就是会是在下周一的时候有一道锋面会开始影响。那在周日的下半天，午后雷阵雨范围增加之后，晚上开始天气北台湾就比较容易会有下雨的情形了。好，特别注意，当然刚才佩腾提到，原则上来讲连假3天都是比较稳定的天气，高温超过30度，但是要注意的是收假日当天晚上哦，星期天晚上锋面加上东北季风影响，中部以北要开始变天，可能会出现一些雷雨，所以收假日从下半天特别傍晚时候就要留意降温跟雷雨了。而下周一下周二梅雨季的第一波锋面可能会报到，所以中部以北仍然是相对于这个水汽比较多的天气。目前台北的温度20度，台中也是20度，台南21度，高雄22度，宜兰19度，花莲20度，台东22度，外岛澎湖22度，金门17度，马祖现在16度，所以日夜温差也会比较大，像现在大概都在20度或者是20度以下，白天都超过30度哦，所以温差超过10度，留意一下温度变化。今天清晨的新闻重点，市场担心中东战事重启，所以今天油价又飙新高哦，触及到4年来的新高点。盘中稍微回落，布兰特原油一度大涨超过 7%， 每桶涨到$126，但随后回跌到$110左右。尽管是回跌了，但这个价格仍然是美国联手以色列攻击伊朗之前几乎是翻1倍的油价。美股大涨790点，标普纳指再创新高。今天台积电 ADR 涨幅 0.57%， 深夜收盘的欧洲股市3大主要指数也都是收高的。美伊冲突引起石油危机，恐怕接下来就要影响到民生了。塑胶大厂估计小工厂倒闭潮现在刚刚要开始，6月份的塑胶民生用品价格，第一线业者说接下来要涨价了。台湾强打李浩宇在老虎跟勇士系列赛最后一场比赛重新回到先发位置，第8棒3垒手，全场呢3次的打击是没有敲出安打，但是呢3个打席3个打数没有敲出安打，但是呢在其他打席部分靠着选球得到2次的保送。球队在比赛后半段展现韧性，最后是5-2逆转打败对手，避免3连战被横扫。李浩宇在第9局上是他第5次上打击区，再度选球选到保送，连续3场比赛都有上垒几率。不过很可惜后来队友打安打，他在本垒前被触杀了。目前他出赛9场，打击率维持在2.08%。中国广播公司。好，继续来关心美国股市啊。今天因为企业财报激励，投资人对美国经济成长乐观看待，所以清晨收盘美国股市今天是上涨的，标普纳指都写下新高。AI 的报道。
被视为全球经济风向的工业巨头开拓重工星期四公布的季度业绩优于预期，股价上涨近 10%， 引领道琼工业指数走高。Google 母公司 Alphabet 公布的第一季营收也超出预期，股价上涨近 10%， 提振整体市场。美股星期四收盘，道琼工 190.33 点，涨幅为 1.62%， 收在 49,652.14 点。标普500指数上涨 73.06 点，涨幅为 1.02%， 收在 7209.01 点。纳斯达克指数上涨 219.07 点，涨幅为 0.89%， 收在 24,892.31 点。费城半导体指数上涨 232.40 点，涨幅为 2.26%， 收在 10,503.70 点。台积电 ADR 上涨 2.23 美元，涨幅为 0.57%， 收在 396.06 美元。以上新闻由杨清源编辑 ，AI 播报。好，在个股除了台积电涨幅 0.57%， 涨 2.23 美金，收在 396.06 美元之外， Meta 股价今天跌了 8.6%， 谷歌的母公司 Alphabet 则是大涨 10%， 因为这两家科技巨擘是公布财报的关系，投资人反应截然不同。深夜收盘的欧洲股市三大主要指数今天也都是收红的，伦敦股市涨167点，涨幅 1.6%， 10,378 点，法兰克福指数涨337点，涨幅 1.4%， 24,292 点，巴黎 CAC 40指数涨42点，8114点。好，昨天台北股市尾盘翻黑跳水呢，跌点是 376.87 点，收在全天的最低点 38,926.63 点，但是整个4月份台股仍然飙涨了 7,203 点写下史上最强的月线涨点。外资昨天卖超台股 535.6 亿元，连4卖。本周总共有4个交易日，三大法人卖超1813亿，但如果你单就整个4月份来讲中长线多头架构并没有因此受到破坏。台币兑换美元汇率同步灌压，一度失守 31.7 元关卡，后来央行尾盘进来调节了，收盘贬值 9.1 分，收在 31.648 兑换1美元，连3黑，写下2周来的新低。在整个星期来讲台币本周累计贬值了 1.32 角，周线翻黑，终止连3升，但整个月份来讲台币还是升值的，升值了 3.32 角，升幅 1.05%。 另外日元最近持续走弱，兑换美元汇率呢一度贬破160关卡之后，政府呢进来了，日本政府跟央行开始比较强硬的手段，那外传其实他们已经进场干预了，所以现在要打日元保卫战。纽约时间清晨，美元兑换日元汇价急跌，几个小时大幅下跌大概500点，所以成交量也明显放大，外界就开始猜了，可能日本的政府呢跟日本央行已经开始进场干预。油价今天因为伊朗警告，如果美国继续恢复对他们发动攻击行动的话，要对美军在中东的据点发动长期且痛苦的打击，而且说会继续掌控荷木兹海峡，让华府推动恢复航运的计划变得更复杂。好，彼此不断放话，影响到油价。今天国际油价稍早一度突破每桶126美金，写下4年来的新高。而布兰特原油期货呢，今天收盘的时候是跌了 4.02 美元，跌幅 3.41%， 114.01 美元作收。美国西德州中级原油呢，则跌了 1.69%， 跌了 1.81 美元，收在 105.07 美金。在中东最新的消息部分，稍早提到了美国总统川普呢继续对伊朗施压。最新的消息是，他要听取五角大厦提出来的最新军事选项，来作为推动跟伊朗达成协议的一部分。谢海伦的报道。
川普在白宫表示正和伊朗进行谈判，但同时抱怨国会多次试图限制他的战争权利。他指出，国会频繁提出要求停止战事的提案，对于谈判造成了干扰。根据战争权利决议，总统在没有经过国会授权下使用武力，期限是60天。伊朗战事5月1号达到期限，不过国会内对于具体截止日期有不同看法。共和党参议员穆考斯基表示，如果白宫没有在1星期内提出具体计划，将推动授权法案，正式决定是否支持对伊朗动武。他强调，国会有责任对军事行动进行监督。另一方面，美国战争部长赫格塞斯在国会听证会表示，由于目前处于停火状态，60天的期限应该暂停计算，因此政府不需要立即取得国会授权。但民主党参议员凯恩提出质疑，认为法律未必支持这种解释。外交方面，川普声称目前谈判细节只有少数人知情，并且说伊朗非常想达成协议。他同时指出，封锁荷默兹海峡已经对伊朗经济造成了压力，但没有明确表示是否恢复军事打击。记者戚海伦报道。好，另外呢，在美国国会在当地时间星期四30号通过法案，恢复国土安全部的部分运作，结束长达75天的停摆。而且呢，美国总统川普已经签了，正式生效。戚海伦的报道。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 报道，这项法案恢复包括运输安全管理局在内的关键单位运作，但不包含移民与海关执法局的经费，被视为民主党的一项重要胜利。这次停摆期间，全美多地机场出现长时间排队，国土安全部员工薪资也一度面临中断风险。众议院最终是以口头表决方式通过法案，没有进行记名投票。消息指出，众议院议长强生在党内温和派压力下让步，决定推动法案通过。先前共和党内部分歧严重，导致资金案延宕几个星期。国土安全部长穆林多次警告部门资金即将耗尽，使得情势更加紧迫。部分保守派议员承认，在民主党支持下已经无法阻挡法案通过。共和党众议员哈里斯表示，在这种情况下几乎无法阻止任何法案。不过共和党仍然计划透过预算程序在未来另行推动移民执法相关经费。这次法案通过前，国会内部争论激烈，部分共和党议员批评资金方案没有纳入移民执法预算，恐怕在选区面临政治压力。也有议员强调，国会应该尽快解决僵局，确保政府运作跟员工薪资不受影响。目前国土安全部部分恢复运作，但相关预算争议还没有完全落幕。记者戚海伦报道。美国总统川普在白宫欢送仪式上赞扬英国查尔斯3世是最伟大的国王，说美国需要更多像英国君主这样的人。法新社说，这一场正式道别仪式是查尔斯3世跟皇后卡米拉为期4天外交行程的据点。在这一次英王访美之前，川普曾经言辞批评英国首相施凯尔，因为他反对美国跟以色列对伊朗发动的战争。而之后呢，在英王访问之后，美国宣布要取消部分跟苏格兰威士忌相关的关税跟贸易限制，为英美贸易关系带来了相当大的让步也帮长期存在的威士忌关税争议带来转机。不过美国近期调整了涵盖几百项产品的关税跟旅关税制度，来回应欧洲长期的不满。但欧洲的企业跟官方精算之后发现，其实整体的关税压力并没有下降所以彭博说，现在欧盟最大几个经济体对美国提出的解决金属关税争端的方案相当不满。欧盟执委会也向成员表示，他们正在评估接下来可能的应对措施，防止谈判继续僵持下去。在美中台的关系部分，大陆外交部长王毅跟美国国务卿卢比欧30号通了电话，双方就中美关系跟重大议题交换意见，其中呢，台湾问题再度成为焦点。好，在这一场通话当中，因为时间刚好是美陆元首川习会要开始倒数计时了，
王毅强调，台湾问题是中国的核心利益，也是中美关系最大的风险点，所以呼吁美方信守承诺，做出正确的抉择，为中美合作打开新的空间。此外呢，美国战争部长赫格塞斯他29号出席众院听证会，也提到了美中关系。他说呢，现在川普政府寻求跟大陆建立稳定和平的关系，重申美国无意改变台湾现状。而曾经担任哈佛大学费正清中国研究中心客座研究员的日本学者丰村健司说，要特别注意接下来的川习会，除了公开的协议文件之外，可能还会有所谓台湾密约。学者说，如果川普承诺习近平台海有事，美国不军事介入的话，可能会加快推动中共统一台湾的期程。叶博弈的报道。丰村健司表示，去年他在华府交流的时候，曾经听过美方官员提到作为政权内部参考的塔虎托贵太郎协定。这项协定是1905年日俄战争时，当时的日本首相贵太郎与时任美国总统老罗斯福的特使威廉塔虎托之间的秘密协定，内容是日本承认美国对菲律宾的统治，美国则承认日本对朝鲜半岛的支配权，日本随后即据此并吞韩国。塔虎托贵太郎协定当时没有公开，属于两国之间的密约。丰村表示，由川普政府主导的对中关税战，因为中国大陆祭出稀土出口限制等反制措施而受挫。目前双方谈判中，中方占有相对的优势，使得川普政府将台湾议题作为谈判筹码的可能性也比过去提高。丰村提到，去年5月他在华府与2名美方官员交流的时候，对方也曾提到1970年代美中双方谈判建交时，就曾经存在与台湾有关的未公开安排。丰村健司也提到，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手中有一张可能打动川普的筹码，就是协助调停伊朗局势。丰村认为，伊朗局势会进一步强化中方在美中领袖会谈当中的优势地位，而使得美国可能拿台湾议题来交换中方介入。记者叶博弈报道。好，国民党主席郑丽文计划访美行程前呢，他接受美国媒体彭博新闻的专访。郑丽文说，访美希望拜会最高层，如果可能的话，当然是川普总统。他希望这一次访美能够传达两岸和平稳定的信息，这样的意愿跟可能性，希望能得到川普总统的认同跟支持。川普总统在面对2027年两岸可能发生战争问题的时候，曾经表示，他的任内绝对不会让两岸开战。郑丽文说，我希望不要只是在他任内而已，而是永续制度化的和平关系。他说，相信川普总统对自己的历史定位也有这个充分认知到是非常重要的。所以郑丽文对5月马上开始的川习会表达乐观其成，如果两国领导者能够累积彼此的善意跟互信，对全世界都很重要。好，现在有部分媒体说，中方希望川普在川习会的时候或会前呢，能够改变说法从不支持台独到反对台独。郑丽文说，他支持川普表态，反对台湾宣布独立。郑丽文认为这有助建立跟北京的互信，改善两岸关系。好，对于郑丽文说他支持川普表态反对台湾独立民进党立委陈培瑜痛批郑丽文是在帮他自己跟中国的政治交易铺路。国民党立委赖士葆则强调，看看我们的宪法跟9·2共识，中华民国本来就是反对台独的。好，郑丽文说，按照他的观察，大陆会重申一个中国反对台独的政治底线，但他不希望台湾成为谈判桌上的交易标的。两岸跟区域和平是大家共同缔造出来的，台湾在两岸关系上希望能够有话语权、主动权，不要被别人决定我们的命运。好，现在国民党内呢有所谓军购之乱在自己党内茶壶风暴并没有平息。支持党版3800亿元加恩跟加码版8000亿元这两派的意见分歧。而今天媒体说，国民党的黄复兴党部昨天动员地方党员继续游说蓝营的立委去支持党版，而且向党员说明国民党副主席纪凌莲绝对没有开除立法院长韩国瑜党籍的意思
因为呢，这整个党内的军购风暴，副主席纪凌莲星期三在中常会点名立法院长韩国瑜，先说他不相信对方会卖党求荣，但后面又接如果属实的话，会建请开除党籍，好引起党内大震荡。资深媒体人赵少康连续2天在脸书发文，也接受媒体访问哦，质疑纪凌莲指控完全没有根据，反问韩国瑜到底什么时候、什么地方、什么价钱把国民党给卖了？如果没有证据说不清楚的话，应该被检讨或者是被取消副主席资格的是纪凌莲本人。昨天很多蓝营的地方县市首长其实是出来力挺韩国瑜哦，认为院长真的很辛苦。而国民党主席郑丽文则缓颊说，老同志的情谊没有这么容易被分化，而且韩国瑜任重道远，立法院长真的很难做。为了两岸和平安全发展，台湾的国防安全，国民党开拓两岸和平大道，也会深化跟美国的战略合作关系，没有矛盾，不必自乱阵脚。另外呢，在整个军购的预算版本部分呢，现在当然国民党有自己的期程了啊，在立法院也有自己的进度，因为军购特别条例已经到了立法院会可以表决的关键期了，所以昨天民进党立院党团的干事长庄瑞雄特别喊话，赶快处理军购条例，在野党不要再拖了。但也知道现在国民党版没有拍板，自己党内还要再来做一些讨论，所以国民党团下周会再开会凝聚共识，来因应韩国瑜呢5月6号要开始的第4度朝野协商。其实目前很多的分析都直指国民党版3800亿加 N 跟目前部分蓝营立委提出所谓8000亿元版本其实都是一样的，那跟前提是反对目前行政院提出的 1.25 兆军购特别条例的预算。那在2个版本当中其实都认为必须要有发价书才能够把预算拨下来才能够编列，所以其实并没有明显的差别，只是说一个把数字挂了8000亿，另外呢是把还没有发价书的部分用加 N 的方式来呈现。那为什么国民党中央这么坚持呢？昨天国民党文传会主委尹乃菁接受 TVBS 少康战情室的专访，面对主持人赵少康的询问他也做了回应。民进党现在说你们坚持3800亿加 N 是有境外势力，他境外就讲大陆啦，所以你们受到大陆的影响了，大陆说就是3800亿不能再多了。那另外也有人认为是面子，他觉得说既然我党中央提出这个来，我就要显示我郑主席的威力，我就要面子。你让党团去自主，其实两个其实内容是差不多的，结果是一样的嘛，为什么要搞成这样？其实国民党内有一股很强大的这个声音是认为说我们不能够让这个美国那边呢予取予求，超过3800亿的那个就是去抱美国大腿，然后呢你就是什么亲美派中情局或什么样的系统，你都是他们这些人的走狗，其实是有这样子的声音的。而且这样子的声音呢，不只是来自于很多的这个民间还有一些像军人系统的一些的这种声音，还有很多是我们的老将军，像比如说帅化民将军，他就觉得那种什么超过8000亿的或什么的，根本就是卖一堆台湾不需要的东西，我干嘛给这些的军火商赚这些钱？所以这种声音是存在的。我觉得大家有出息一点好不好？你什么事情呢，都是把它想象的说中国大陆、中国共产党这么的有影响力，能够来影响我们做什么样的决定？你民进党有没有出息呀？我们要民进党说明是应该的，当然他应该说明。如果你们那么反对美国，觉得他抱美国大腿，干嘛要通过他111亿美金呢？通通不要通过啊！你们还讲说第2批发价书我也会通过，第3批发价书我也会通过。你们傅崐萁总裁还说，就算是发价书是1兆我也通过，那这奇怪了。跟你刚刚讲的不一样啊！你讲的是说好，那么美国这个里面有很多猫腻，对不对？另外就是说，不是说这个钱送到立法院不审查，像你刚刚讲的不对的无人机，假如你有证据，5万美金卖50万，删掉就是了嘛。是立法院不是不审查，他是要审查的，对不对？所以他现在只是一个条例啊。我们从过去到现在，我们提了缩铁，我们提了1次缩铁、2次缩铁，因为呢各方面的这个压力，你就去改掉了你这样的说法的话，你对于有一些的支持者，你也很难交代了。
好，这是昨天尹乃菁针对外界提问说为什么中央党这个党中央这么坚持他提出了包括了内部会有一些拒绝甜美的声音，以及呢说先前的一些游说的相关的内容恐怕没有办法对支持者来做交代。当然赵涛也说傅崐萁后来也讲其实只要有发价书来一照也过，那其实呢跟这个尹乃菁的说法就不太一样了。好，另外在社会焦点呢，台南市警局第4分局玉屏派出所28岁的郑姓女警28号休假骑车外出，被20岁戴姓女大生追撞，后来被游览车给碾毙了。而监视器拍到的画面，车祸当下肇事者只注意自己机车的车损，所以很多网友开始很生气肉搜他，而当事人被迫紧急关闭社群。而追撞郑姓女子的戴姓女大生第一时间竟然没有先去看这个女警的伤势，而是只在意自己的车子。而且呢根据死者男友的母亲说，这个女大生真的很差劲，到目前为止包括她本人包括她的爸爸妈妈连一句道歉都没有。你至少陪陪她。你知道大体修复要几天吗？3至4天。那天老将在地上，你知道我们看了多心痛，心真的很痛。我真的只能想，你一个行为，你害了多少个家庭，2个妈妈破碎的心。我们2个家庭都缺一角了，他的行为真的很差劲，很差劲。我也只能讲，当下到了殡仪馆，他的父母连一句道歉的话，带着女儿跟我们家长讲一句道歉的话都没有，太差劲，太过分了。好，女大生就读学校，校方也发了声明，希望各界保持冷静跟理性，教育归教育，司法归司法，停止对学校师生还有他个人的一些个资侵害以及言语的霸凌跟暴力。好，马上今天5月1号了，5月份呢有相当多的新措施，其中最重要的就是省点钱，因为要报税了，综合所得税结算申报今年有部分的变革，包括基本生活费调升，长期照顾特别扣除额调升，而且呢扩大适用范围，237万多户会受到影响所以注意一下自己的权利。另外呢，年满70岁要按照规定办理驾照的换发，家庭禁养4类危险动物。好，如果呢想要养新宠物的话，特别注意一下新规定。下半年电价可能要开始涨了，因为中油说呢，中东情势紧张，国际液化天然气现货市场价格在高档，所以呢5月份电业天然气价格调涨 9.34%， 工业民生的气价不调，但是如果战争继续打下去的话，恐怕还是必须要面对调涨的压力。另外塑胶大厂也说，一部分的用品要开始涨价了。中广早报新闻。欢迎回到叶荣早报，我是谢叶荣。好，继续来听今天早报头版内页的新闻焦点。今天各个报纸头版新闻比较不聚焦，我们直接来听大标题跟内容。联合报头版头条说，国家战略统筹水治理投5531亿元，气候变迁委员会聚焦在国土调试。为了因应极端气候导致的风险，经济部昨天在国家气候变迁对策委员会会议当中表示，从今年起到2031年规划投进5531亿元，推动跨部会的流域治理，把水治理纳进国家战略统筹。另外，针对赖清德总统支持重启核3厂5位民间委员在会中提案，要求召开全社会防卫韧性委员会跟气候变迁对策委员会联席会议。总统府说，交给行政院秘书长张敦涵去邀集讨论，研议联席会议。刚才提到水治理要投入5531亿元，这个是气候变迁委员会赖清德主持的会议，聚焦国土调试。后来经济部次长赖建信报告说，水及流域永续发展行动计划这一次提出3大治理创新，包括国家层级来统筹，强化中央跟地方的一致性，纳进科学分析跟空间的图资套叠，推动循证治理，用精准掌握
土石流前市区跟高用水产业的分布，打破部会分工界限，推动跨域整合的国家治理模式。有水无灾，用水有度，水清鱼游，这个赖建信的目标了啊！任性供水，希望不会分区轮供，已经有前瞻，为什么还要再编5000多亿元的预算呢？好，内政部前部长、国民党智库副董事长李鸿源就提出质疑了。前面都已经有前山治水预算，大家记不记得哦？它不是一次哦，它其实是长期要做的。那当时编了8000亿元、8800亿元的前瞻预算，水建设就占了2000多亿。如果过去做得很好，现在又再编5000多亿干什么？如果没有做好才要编，那你把钱丢给同一批人去执行，难道现在以前做不好，现在就会做得比较好吗？5位民间委员则希望针对重启核三的必要性，希望国家揭露相关的资讯，所以接下来可能会有一些所谓跨这个委员会的一些联席会召开。联合报头版头条。内页也说，整个经费暴增，在前瞻当中治水预算2000亿，现在又要再编5531亿，所以再也说政府要交代我们的治水预算到底花在哪里，为什么经费会暴增？再也质疑说，记不记得在当时呢，在我们的前瞻这个治水计划当中就已经编了1年1000多亿，这一次暴涨，裁员在哪里？那你预算怎么编？要跟全民交代清楚，过去相关治水特别条例钱花到哪里去？好，李鸿源说，政府要先去检讨过去前瞻计划成效，你找到做不好的、做不足的、要改进的地方，找到改进的方法之后，再去编预算，而不是说我又撒上一次撒2000亿，这一次撒5000多亿就好了，然后钱都撒给同一批人去做。同样的人做一样的事，过去如果做不好，你现在要加码，他们就会做得比较好吗？你要把理由把证据，把过去的成效或者是不足的地方拿出来。好，6年超过5000亿治水，国民党委员赖士葆说，过去河川整治已经投入大量经费，但成效都不是很好，台风来还是淹水，台湾的降雨量是全世界前几名的，治水当然要治了但是5000多亿的规模比起过去才几百亿，甚最多嘛大概1000亿，那你钱到底从哪里来？那怎么样去编？应该要好好的来接受监督。而民众党立委经济委员会赵伟洪玉祥说，政府要用智慧治水，而不是用钱治水。钱是看得到了但是你想要产生成效，钱是治不好的。那如果执行成效不好，甚至工程招标进度落后，人民可能都不会买单。去年因为堰塞湖溢流之后溃坝，造成重大灾情的马太安溪，有地方人士说，中央政府将近10年没有疏浚是造成灾情的原因之一。那你到底有没有掌握真实的治理水的状况、进度跟成效？不要只会编预算其他通通都不会，也不会检讨，也不会改进，也拿不出成效来。好，另外还有一个，除了要治水之外，还要种树。赖清德总统昨天主持国家气候变迁对策委员会第7次会议的时候，他说，面对1年比1年更热的夏天，不能够只靠减碳，要去调试。所以未来透过科学的评估，落实精准的选址。他要来发动大家一起来种树。如果把气候治理比喻成一场球赛的话，减碳是长期防守。但是面对1年比1年更热的夏天，不能只有防守，要主动出击，要进攻。而这个行动就是调试。他上个月宣布推动都市林为国家级的调试计划，环境部也在提出全国植树计划。彭启明环境部长说，一人认养1棵树1株树，1公里1个绿带，绿荫倍增战略，全国大家一起来种树。好说呢，如果说大家呢全民一起来种树，可能都市体感可以在6分钟达到绿色生活圈，过这个一小段距离就有绿色生活圈的话，大概会降低8度的体感温度。希望小朋友走路上学到回家沿路都有树荫。好，这个除了要治水，也要种树，要花钱去种树。但是呢，政策矛盾你知道吗？在桥头新市镇，他们要砍树要砍掉百顷森林，
民间团体疾呼保护桥头糖厂，这是国家级的萤火虫的都市林。政府总统府才说要种树，但是呢，森林城市协会、台湾树人会，他们聚集在总统府前抗议陈情，说你总统啊，你一方面说要种树，但你知道吗？在高雄桥头糖厂100公顷的森林，马上通通要被砍掉了。那这个就是国家级的都市林，希望能够保留下来，帮萤火虫留下一个生存的空间，会冲击到保育类动物栖地。现在民间团体、政党超过4000多人都为此联署，要抢救180公顷的糖厂森林。好，说你政策矛盾，一边说要种树，好花好多钱去种树，但同时这边又在砍树哦。高雄市府说，这个计划呢，1994年内政部公告，当时是为了疏解都会区的人口拥塞。那现在呢，希望能够好好跟这些民间对话，再来看看到底该怎么办。好，这是联合报配合的报道啊。好，刚才有提到一个治水了哦。现在呢，关于气候变迁委员会总统府层级的这个委员会哦，说要调适国土水治理投入5531亿。另外呢，种树哦，要花好多钱去种树，但同时很多地方都在砍树，而且是大片。现在高雄呢，桥头要砍掉180公顷的这个森林哦，就是在糖厂部分的一个林区了哦。今天在联合报2个做了一些并陈报道，当然也有很多人说你要种树，那这钱到底是谁？又要去图利率有吗？恐怕中间又会有很多人不信任政府啊，担心会上下其手。另外，联合报头版下半版面来看0到6岁国家养哦。说呢，这个促进生育0到6岁国家养的一律扩大。好，今天在联合报头版下半版面的标题是台湾少子化的问题严峻，国发会主委叶俊显昨天说，府院近期应该会有重大宣布，相关政策不排除扩大0到6岁国家一起养，甚至延伸到适用的年纪，公布的时间不会等太久。行政院人士说，政府非常重视少子女化的议题，根据目前已经公布的少子女化对策计划 2.0， 除了生养跟教育之外，政府也会从居住、职场等一共5大面向来着手，持续强化支持的力道，从根本面延缓少子女化的现象。好，部分政策已经陆续告诉大家，包括劳动部下半年要修法，扩大弹性育婴留停的适用对象到6岁以下，随着适用年纪延长30天的弹性化留停天数也会增加哦。另外，卫福部儿童及少年未来教育跟发展账户也会扩大适用对象，从本来的低收、中低收放宽到近贫儿少，金额呢会按照对象有不同的加码。好，这个当然是针对0到6岁国家养，接下来可能会扩大来试办，不排除延伸适用的年纪，放宽整个育婴留停的对象，这最近就会正式拍板了。好，当然相关方案要看看总统府了。身兼民进党主席的赖清德在中常会说，已经找立委去中央党部开会，听听大家对于少子女化到底有什么样的想法跟意见。好，这是联合报今天的头版下半版面的报道哦。政策方面的消息也提供给大家。自由时报今天头版头条来看出口的好成绩。好，今天当然自由是放在头版头条，一定都是好成绩了啊。出口的这个带动之下呢，第一季的 GDP 成长 13.69%， 近39年来的新高。好，今天在头版头条的大标题。今天自由时报说，这个数字呢高过中国的 5%， 新加坡的 4.6%， 南韩的 3.6%。主计总处公布了第一季经济成长率大概 13.69%， 比2月份预测增加 2.23个百分点，创下近39年单季新高，但远远高过中国的 5%， 新加坡 4.6%， 南韩的 3.6%。 主计总处专门委员江欣怡说，第一季 GDP 国内生产毛额大幅上修，主要原因是出口强劲，带动国内生产跟投资，民间消费也很好。
哦，而中东战火的影响从3月数据来看并不明显。好 ，AI 的需求火烫，相关产品出口强劲，股市创新高，推升整个财富民间消费家。好，看得出来哦，这个相关的经济数字，首季 GDP 成长13.69%，今天的自由时报头版头条。当然了，这个关于经济成长率跟各个产业之间的荣枯哦，其实不见得是相关。或许我们的半导体产业、科技产业非常好，但传产呢就苦哈哈的。像今天呢有最新的一个相关的新闻了哦，说呢因为石化缺料，6月份塑胶用品的价格可能要喊涨了，原油价格涨50%，石化原料上游台塑一路缺料，会缺到年底，原料买不到，报价压不住的缺料潮变成新常态。一个是塑胶大厂说我们还可以承受一阵子，但小工厂可能会有倒闭潮，倒闭潮慢慢要开始了。另外有一些做相关这些原物料或者是产品的供应商像媒体访问了统一布丁最大布丁杯的供应商，全国模内贴杯最大的一些制造商基佑企业董事长李明辉，他接受媒体访问就说，其实你这些石油危机前阵子感受不到，他还没有第一时间反映在货架的标价。但是有一些塑胶容器或者相关制品标签啦、铝箔，供应商4月就开始涨价了，所以你要反映到货架上，这些商品标价大概6月份就会反映出来了。而且这些缺料看起来也看不到尽头，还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停止所以他希望政府能够帮忙，多出一点力考虑我们如果半导体是优势，你就用这个优势去向有原油库存的国家去谈嘛但是你要去谈了帮这些传统产业或相关的石化塑胶用品可能会影响到民生用品的，好，赶快去想出一个办法。记不记得先前大概在上个月吧日本政府是直接他用钱去帮助这一些可能呢相关制品的上游的厂商的国家，我给你们钱你们要确保我们在下游的供料供应是不受影响，不会间断的。日本早就在往这个方向走了，所以呢这个第一线我们不知道政府在做什么，他从来也没告诉我们，所以呢第一线的厂商对政府喊话，赶快看到接下来可能6月份的民生用品涨价潮要提早做准备了。好，另外今天的自由时报头版中间版面就来看看国民党内茶壶风暴，说呢赵少康追击到底是谁指使，纪凌莲呛韩国瑜的，说这是有计划开炮，指使人应该要出来解释好，这是国民党副主席纪凌莲在中常会上不满立法院长韩国瑜支持8000亿元的军购版本，说建议开除党籍。他说我不相信他会卖党求荣，但是如果有就开除党籍。好，其实韩国瑜呢，后来很多的人帮他还价，说他从头到尾都没有提过任何一个数字，也没有所谓他支持8000亿元军购版本，他只是希望军购案能够赶快往前推进所以希望呢能够找到一个比较可行希望往这个方向走看起来比较有可能达成共识的一个方向。所以没前赵少康他其实是力挺韩国瑜的，他说呢其实过去都是党主席在中常会上发表说法，为什么这个星期三副主席要说话而且还先预告媒体怀疑说后面是不是有引武者藏进人如果有的话就要出来讲清楚，那如果没有，那你乱栽赃韩国瑜，你身为一个副主席不团结党内，还出来造成大家的分裂，他就不适任了，他不应该在副主席这个位置上当然昨天郑丽文也出来缓颊了说可以体谅纪凌莲，但是呢当然立法院长韩国瑜不好做等等等在赵少康连续了2天脸书发文开呛之后，那韩国瑜呢也发声回应了，他在赵少康的这个发文下面留言说，谢谢赵少康仗义直言，用52个字表达心境。他说人生经历很多风雨，始终认为最重要的是国家的需要、人民的期待，还有把当下的工作做好，强调会继续努力专注职责。赵少康随后也回复身正不怕影子斜，
结，跟韩国瑜的互动展现同一个阵线。当然了，昨天力挺韩国瑜的还不止赵少康，很多包括地方首长也都出来挺韩国瑜了。那这一件事情最根本的这个分歧呢，就是军购预算版本的分歧。不过当然后面衍生出来，包括党内的路线太阳之争，或者是党内对于主席党中央的领导威信，以及呢信任危机。今天联合报在3版版头说，军购之乱，郑丽文、卢秀燕齐喊国民党团结。郑丽文说不能够跳进民进党挖的陷阱，党内可以充分讨论，但是不接受 1.25 兆元的空白授权。好，不接受 1.25 兆空白授权，这个是不管国民党内所谓立法院党团8000亿元版本，或者是党中央支持的3800亿加 N 的版本，都是不接受 1.25 兆空白授权。这部分蓝营内部是达成共识的，但是这个挂在上面的数字到底要挂3800亿加 N 跟还是挂8000亿？好，这是最大的争议点。其实就内容来看，也都是强调说要有美方的发价书才会去审这个预算，赶快行政院再来编预算再来审其实真的是几乎是一样，没有什么差别，就是挂在那个版本上面的第一个数字到底是要挂3800亿加 N 还是要直接挂8000亿。好，这个是目前在国民党内的分歧。好，就因为挂这个数字的分歧，现在搞得好像这个党内是非常的不团结，所以昨天呢，所有不管是民代啦或者是地方首长都出来齐喊团结。今天联合报在特稿分析当中说，军购主轴是在防弊，避免图利特定对象。说这次茶壶风暴，看到纪凌莲对韩国瑜跟自交立委徐巧芯开炮，本来应该是理性讨论的军购路线，竟然变成蓝营内部的权力斗争，已经失焦了。特别纪凌莲他炮口对准的是他的铁杆兄弟，担任党内现在等于是整个在野党这个国民党也好，民众党也好，政治地位最高的在职务上来讲最高的立法院长韩国瑜，当然这个非同小可。今天联合报也说，其实都是用发价书作为条件，这两个3800亿加 N 跟8000多亿根本没有太大的差别，只是时间列序的问题。所以现在如果说你坚持3800亿加 N， 地方担心你会被贴上反美亲国防的负面标签，那你8000亿版本有没有办法落实？会不会被执政党上下其手的空间？当然也有人很担心这个部分，所以你去梳理变成政治话术的包装，不如思考怎么样去防弊。例如附带条件的授权，那你确保老百姓纳税钱不被滥用，也要帮这些要去选举的人不管县市首长或民代，他们的压力真的很大。好，那如果说最后选输了，国民党或在野党连地方都丢掉，中央又是民进党执政，真的有比较好吗？那你接下来你要怎么样帮民众看紧荷包？你连最后现在立法院你占优势人家都不理你如果连这个地方诸侯都丢掉，在野的势力或在野的影响力是不是又变更小了呢？你要想办法去监督，让你们通过的版本不要去图利特定对象，而不是说去纠结这个数字，然后让第一线去打选战的人蒙受更大的压力，甚至冒着败选的可能性。好，联合报这篇特稿是主要说解决两个版本关键之争的关键，你要思考的是这个部分。其实你现在编3800亿加 N 或8000亿，选民在意的从来不是你现在这个版本上面的数字，而是说你钱花在哪里，你买回来的东西是不是我们真的需要的，武器有没有到位，有没有被别人污走，就是这几个关键而已有没有图利特定厂商所以呢，纪凌莲的失言可能会有风波，很难平息，但是不要模糊监督的角色。党中央赶快把战场拉回监督民进党的正面战线，毕竟军购议题上选民赋予在野党最大的责任就是防弊监督民进党政府。你现在吵了让人家看笑话，然后也不知道到底你们最后有没有办法落实监督真的是就最后就是变成这个民进党很好使力的一个话题了。好，这个昨天郑丽文在纪凌莲点名说要开除韩国瑜之后，说打电话给韩国瑜，其实韩国瑜展现一贯的幽默。这郑丽文说法，这突发状况我们事前真的不知道他要讲这个也没有说要安排他讲这个来直接呛韩国瑜，曾经
心这个部分。韩国瑜展现幽默说，一接到郑丽文的电话说，难道主席是来打电话开除我的吗？好，当然了，熟悉他的谈话风格，这个就是韩国瑜式的幽默了。好，美国的新创无人机再也质疑是政治采购，在乌克兰战场表现不好，也没有在台实地战测的记录。徐思俭说，现在没有弊案，不要捕风捉影。好，这国防部的副部长说，这个国民党强调是防弊考量，所以现在要3800亿加 N， 但是国防部说没有弊案，有弊案你赶快去检举哦，然后我们可以一切诉诸调查。自由时报今天三版大标说是侯友宜了说他的意见是支持行政院党版，专业的问题交给国防部来评估，支持国防预算不低于 GDP 的 3%。韩国瑜呢，在昨天包括了黄建豪，包括了卢秀燕，好多的地方首长都在力挺韩国瑜。那军购不放手，郑丽文说他访美想要见川普。好，这当然了，在你军购没有放手的情况之下呢，恐怕这个喊话要成真，本来可能性就不是这么高了，毕竟还要考量到老共中国的一个想法，但是在这个时候自由时报就把它做了标题哦。今天联合报的2版版头是川习会谈，王毅在川习登场之前呢说，通话这个卢比欧美国的国务卿，强调台湾问题是美中双方最大的风险。路透报道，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2024年拜习会的时候，要求当时的美国总统拜登对台湾的措辞呢，从不支持台独改为反对台独，但是被美国拒绝了。那现在马上川习会登场，中方会不会又提出类似的要求呢？复旦大学国际问题研究院的院长，同时担任中国外交部政策咨询委员的吴新博说，关于台湾逻辑很简单，如果美国不想因为台湾问题跟中国爆发大型战争，当然就不能够支持台湾独立。而郑丽文接受彭博专访说，习近平乐见他访美，他已经提出求见川普的请求跟希望了。他也力挺在川习会当中，川普说反台独，从不支持台独改为更强烈的反对台独。郑丽文说他支持川普这么说，当然因为郑丽文在两岸关系的立场也是9·2共识反台独嘛所以这部分是跟他本来的立场是相符的。当然民进党是炮声隆隆的啦说他这个就是迎合中共的需要。好，日本学者就提醒川习会可能还会有台湾密约在台湾的权益上会不会受到影响，会不会被美国卖掉，这个要特别注意。今天联合报专访李四川，好，李四川确定是蓝白在新北市推出人选之后呢，要赶快急起直追，因为苏巧慧已经提前起跑很久了嘛所以呢，联合报专访李四川说，城市治理不是靠嘴巴，要帮年轻人做实事，比年龄重要。基北北桃共治这部分是不能够打破的，强调要维持基北北桃的共识，要给年轻人机会。公务硬汉要敲开选民的心门，当然呢，在绿营方面质疑他的年纪，他昨天也反应很快，说其实我跟赖清德总统年纪也是差不多，没有差几岁，所以你现在说我老，你就是说赖清德老咯。好，联合报今天说李四川现在1-2，新北变成指标战区，为什么是1-2？因为苏巧慧后面有前这个台北县的县长苏贞昌，所以后来呢，他在新北市当行政院长的时候，对新北市也非常的关注，所以李四川勤跑行程之外，都会遇到苏贞昌代替苏巧慧去跑场子所以他感受到的是，现在他的对手不是苏巧慧，是苏贞昌加苏巧慧。好，除了这个新北之外呢，今天在台北市，当然了沈伯洋会不会变成民进党出来的一个这个提名人呢，也是最近非常热议的话题。不过沈伯洋对于台北市政真的很不熟悉，所以频频被打脸。他的无限城论坛呢要来PK台北上海双城论坛，但是被蒋万安说，我们早就跟你点到什么东京啊、巴黎这些城市，我们分别有三方的论坛或者是多国的国际论坛，通通都有在做。显然呢，这个沈伯洋是完全不知道，在状况外所以他也有很多的一些辩词了今天在早报部分媒体也有。联合报司法版面说，国安警讯，我们的高铁无线电竟然很容易就被大学生给盗接，结果呢还害该高铁呢紧急
即停驶哦。涉案的大学生说他不小心这个无线电误触了，但是当然没有这么简单误触的嘛所以4列车因此急踩刹车，最后嫌犯是10万跟8万交保。好，这么简单，业余玩家就可以害进我们的高铁，就可以影响到高铁列车的行驶，很担心高铁资安会有漏洞高铁要提出告诉说，到底有没有内鬼要进一步厘清，这个系统19年没换，7道验证通通都没有效，所以我们高铁呢在立法院也引起很多的讨论。货币比入法2年缓冲期，医护团体相当的不满，痛批政府赖清德跳票，这个说呢通通都是骗人的。卫福部说6月会有实施的期程上路，缓冲期的配套也会看到了，护病比人数现在并没有定案。工会说缓冲期太宽裕了，总统的政见跳票没有这个接受大家的一个监督。好，这是联合报今年生活版面的焦点。我们时间到了，谢谢大家，放假愉快喽，下周见，拜拜。